有免費期限上台攞獎嘅，又或者咧，你哋做得唔好，要我出嚟啤鑊嘅，然後咧可以攞嚟玩嘅，四位我都係噶，係啱啱通知我喎，你真係玩得我頭啊你！其實老闆真的有呢個支持嘅你們，因為他根本真的不知道，所以我早就準備他這一首歌給老闆唱。你知不知道为什么给他唱这首歌？我在开车的时候，他在我身边呢，在唱这首歌。我开启回，我在那个包厢窗旁边呢，有个二楼啊，在开大声、开小声的时候，奇怪，好不好？开大声一点，开大声一点，总是啊，我在车上，奇怪，为什么没有都是这样行呢？奇怪，我要是原唱哎。唱给我们听啊！大家高音上，有没有听过老板唱情歌？